坏了，兄弟们！昨天忘记给电池充电了，只能用这个，还剩一半的电，感觉要强迫我休息啊！哇，这块电池也没电了，兄弟们，可能能跑10几公里吧，又跑一波。来吧，来吧，送完一波拉倒。我今天的运气是好的，上来就是学好单，但是电动车没电啊，这机会给浪费了。那就给我挂满这一波吧，挂满这一波也不少钱的，50来块钱吧。哇，你看，今天运气太好了，兄弟们，全是学好单，一个烂单都没有，8单了。哇，老是派，老是派，我都接不来了，我11单了。哇，喜茶这里搞一杯。现在取了4单了，还有9单没取。看这路线，兄弟们，很好取的，就这里跑着取一单，然后就这一条路上面全部取完。取完之后就是还是这学校3个点嘛，这一趟路1、2、3个外卖柜，这3个点是10单，10单送完之后这里再送3单就下班了。现在这个袋子就派上用场了。啊，手套脱了吧，太耽误事了，太厚了。保暖是保暖，就是太厚了。OK， 里面要放个4、5单吧。平台我已经关掉了，兄弟们，拿了13单了，我还可以再拿2单，最多可以拿15单。哎呦，3号美团，里面放了3单了。14一杯可乐。好。18。这里面放了5单了，放不了了，兄弟们，放5单就可以了。前面还有6单没取，6单放在小箱子里就好了。我路上还在想，应该不会有卡餐吧，因为我接单好久了，兄弟们，还是有卡餐的。13单他给我卡餐，先取别的吧。不卡餐我是很舒服的，一卡餐我就特别难受。一路上要7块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我是10点47接的单。现在是11点10分，23分钟啊，卡餐。哎呀，这搞的，因为他一共给40分钟，一下子给我搞了一大半。挂着吧，兄弟们，赶时间，咱们拐个弯就到。我看一下啊，应该就一个42，42这个，先放了再说。OK， 这里应该有6、7单吧，还是很多的。先看一下啊，只找到一个，难道就这一个吗？93，不来了2个点了，一个柜子1单，那其他的单都堆到后面那个柜子了。哇，那个柜子不知道有没有柜子？坏了，兄弟们，这里8单呀，肯定是没柜子的。先把这2个外面的放了。第一个。第2个，这全是这的。OK， 还有最后一单，喜茶。8号，哇，还好都有柜子，不然我抢了，兄弟们。OK， 把这个收起来就好了。哎呀，这里一单，兄弟们呀，这个他说要放这里，我给他放着吧，在下雨，让他快点来取，给他说过，他说马上下来。OK， 放着吧。在10点40呀，兄弟们，我就送了一波呀，我不甘心呀！13单4块6一单是多少钱？小60块钱，1个小时能赚小60块钱的，哎，可惜和我无缘了，这个电动车没充电呀。